今晚是如梦之梦杭州场最后一场演出，结束之后不知道肖战接下来的行程在哪里，是要进组还是录制综艺或者参加其他活动。之前曾有业内爆料，肖战已经接到三四家卫视的跨年晚会邀约，只是还未定下去哪家，若没有猜错番茄台的概率还是很大的。进入2021年，肖战已经解锁了19个代言，如今第20个代言也即将官宣。不管黑粉如何嘲笑诋毁，但从品牌方给肖战的 title 以及未官宣就铺地广的做法，可以看出对肖战的认可，对肖战商务价值的认可。虽然肖战热度很高，带货能力也很强，但想和肖战合作并非一件容易的事。日前有与肖战谈过商务的业内聊起了肖战，同时爆出了肖战的商务合作标准：红梅赞的退款，梦洁帮粉丝申请偏远地区包邮，杂志溢价了要求对方退款等等。他虽然从未说如何宠爱这群姑娘，但一直在默默地用行动爱着这群姑娘。而他自己也曾说过，小飞侠像他的家人一样。2020年数字事件确实给肖战事业带来很大的影响，但必须承认其热度只升不降。虽然黑粉表示去年没人找肖战合作，可实际上有不少品牌想与他签约，甚至表示价格可以随便要，却遭到了肖战的拒绝。原因不用多说，我想真正喜欢他的人都懂。这段时间正值清朗行动，所以各家明星都很低调，这个时候总有些好心人时不时的出来带节奏，比如玉骨遥男主戏份被删减，甚至还有商务洗脑包等等。他们或许没想到自家的洗脑包刚放出来，业内的爆料直接打破他们的计划。眼看着肖战生日即将到来，或许他们不想让肖战过个安稳的日子，所以这个时候要保持稳定的心态，不信谣，不传谣，跟着官方走。影音会不是也告诉大家了好好过节，不要聚集，肖战。